相连，接近不了平津城，又不属于妖域，全是为了生路。清明，你到底经历了什么？秦明的血统可是百年难遇，天地间只有他能使唤妖怪。是神与主人同生共死。你答应过我，要与我生死与共，永不背叛。你对秦明的执念我懂，但我与我的执念。他是半人半妖，身上流着妖血。你们这几个，我不是。曾经是你让我得见妖力的玄妙，就在今日，众士神需舍命作战。这样就想挡住我？你现在成了心无归处的怪物，或许我的庭院可以收留你。